难怪最近很少看到徐奶爸的身影，原来是到繁育园当接生婆了。而且徐奶爸很生猛，直接和喜豆徒手抢孩子。不得不说，小徐你还是太全面了。徐奶爸全程参与了喜豆的接生，喜豆从羊水破裂到第一只幼崽出生，足足经历了22个小时。强烈的阵痛让他一直蜷缩着身体，饲养员们也一直陪着他，不敢有丝毫的松懈。在晚上接近凌晨2点的时候，随着一声洪亮的叫声，喜豆生了第一个宝宝。因为害怕地上的竹子可能会划伤幼崽，小某奶爸尝试着取走喜豆身下的竹子。这时徐奶爸正风风火火地赶来，这架势像要干架一样。进到产房后，小心翼翼地把竹子全部清理掉，然后又拿着拖把净身打扫卫生。正当大家悬着的心快要放下来时，徐奶爸根据经验判断，喜豆肚子里可能还有第二个。现在就看还没有第二个。如果等胎盘如果出来的快的话，就确定没有了；如果胎盘一直没出来，还等第二个。尽管生产的疼痛让喜豆不自觉地趴在地上，但是他紧抱大崽的手始终都没有放下过。很快，喜豆的第二个宝宝出生了。喜豆的母性特别强，2只幼崽他都紧紧抱在怀里。这时徐奶爸又风风火火地赶来，因为担心熊猫妈妈没有精力照顾好2只幼崽，所以一般会取走1只先放在育幼箱中。徐奶爸近身安抚刚生产完的喜豆，当他刚准备伸手去拿幼崽，就被喜豆凶了一下，然后又换个角度继续尝试，得手后撒腿就跑。咱就说你好歹带点蜂蜜小苹果什么的，你这么纯靠技术生抢，整个喜豆也很没面子。而在喜豆生产之前，他的大女儿盼青也生下了1对雌性双胞胎。每次饲养员试图取走盼青怀里的幼崽，让2个崽崽做轮换的时候，盼青都特别的警惕。当他看到奶爸靠近，已经吃到嘴里的笋笋都吐出来了。小某奶爸尝试接触幼崽时，盼青下意识地低头做防御姿态。幼崽被奶爸拿走后，便立刻起身查看。焦急的盼青此时连奶爸递过来的笋笋都不吃了。当饲养员把幼崽还回来后，盼青立刻叼起幼崽，随后紧紧地抱在怀里。不得不说，喜豆和盼青母女俩真的很棒，这也可能就是从毛毛那里传承下来的母性吧。最后要感谢那些不眠不休，一直陪着熊猫妈妈产崽的饲养员。极猛了，才1晚没刷小乌拉，它怎么长那么大？网友直呼这生长速度怕是充气了吧？俄罗斯人民有多爱小乌拉？小乌拉出生后，莫斯科动物园门口就多了3只玩偶熊猫，而且还修改了莫董的官方头像。以前的头像是莫董明星提莫莎，就是这只可爱的兔孙，现在是硬生生的加上了小乌拉。虽然看着有点紧，但也很可爱。而且小乌拉的征名活动有26万多莫斯科人参与了，足以证明小乌拉在俄罗斯有多受欢迎。因为丁丁是双野2代，莫董的饲养理念又强调尊重大熊猫的自然习性。丁丁的野性很强，总是护着小乌拉，即便奶爸拿好吃的，也休想把小乌拉偷走。在小乌拉满月之前，奶爸对小乌拉的情况的了解并不多，没有月嫂的照顾，小乌拉小时候长得特别潦草，甚至撞脸爱因斯坦。虽然丁丁只有6岁，但他把小乌拉照顾得特别好。小乌拉从小就长得像实心肉球，而且也继承了妈妈的野性，是个超凶的小熊崽。这是小乌拉在凶奶爸不让摸它，别的小熊叫声是嘤嘤嘤，而它从小就试试乌拉乌拉。小乌拉不但会凶人，小年纪已经会咬饲养员了。野培组看到丁丁和小乌拉的表现，表示肠子都很清了。这不正是他们千辛万苦寻找的适合野化的猫猫吗？大家知道大熊猫的耳朵都有哪些形状吗？今天小编带大家来盘点一下。爱心型朵朵代表熊市大胖颜，别看胖颜长得有点搞笑，它的爱心朵朵还是很标准的。银杏叶型朵朵代表熊市飞云，飞云不愧是顶级浓颜系大美熊，真的哪哪都好看。刷子型朵朵代表熊市小鸭，据说陕西熊猫和四川熊猫通婚会生出刷子型朵朵的小熊。妙脆角型朵朵代表是熊胖大海，从正面看大海的耳朵真的很像狗头妙脆角。牛角型朵朵的代表熊是秦川，秦川不仅耳朵像牛角，长得也像牛魔王。扇子型朵朵代表熊必须是秦大短，跳舞时耳朵晃荡的很可爱。米奇朵朵的代表熊是社恐小公主香香，香香的朵朵真的又大又圆，好像米老鼠的耳朵。与明星花花的朵朵则是小小的像个小啾啾，当然也有后天打造型，那就是著名造型师七仔给阿宝设计的扳手耳朵。虽然大熊猫的耳朵长得各种各样，但是它们的朵朵都会跳开屏舞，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Come on, let's go. Yeah, yeah. The sun is going down. The moon is coming up. Let's get it. Let's hit this club. 红洞太子爷大宝哥的眼圈有多小？据说2个眼圈加起来还没有一个蛋蛋大，但小眼圈并没有影响大宝哥的颜值。
都说能单手开跑车的男孩最帅了，看我们大宝哥一只手就快把方向盘干冒烟了。本太子带你们去重庆涮火锅。大宝哥的身份有多尊贵？因为他的出生虫洞结束了20年女儿国的历史，妈妈兰香更是母凭子贵，一跃成为虫洞女王。兰香的专职月嫂都要配3个，一个负责喂饭，一个负责敷娃，一个负责按摩，从此过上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逍遥日子。大宝哥更是自知家里有王位要继承，不但在虫洞称王称霸，就连睡姿都这么六亲不认。毕竟是大太子身份，大宝哥还是有功夫在身上的。从小就手捶小姑，脚踹妹妹，梁月和贝贝联手2v1都不是大宝哥的对手。由于大宝哥的拳头太厉害，元芳害怕另外2小只受伤，所以大宝哥年仅3岁就喜提单肩。但就算这样，大宝哥好像也没有丝毫悔改的意思。想当年我手捶小姑，脚踹妹妹，还能有谁是我的对手？咱也不知道午夜梦回的时候，大宝哥会不会想起当年和小姑还有妹妹一起排坐吃果果，一起玩滑滑梯的快乐时光呢？现在大宝哥已经7岁，也到了婚配的年纪。大宝哥看着也很厉害的样子。妈妈，我的蛋豆做好了吗？他们都笑话我。但大宝哥的亲戚也不少，不知道还能不能娶上太子妃。大家有没有合适做太子妃的人选呢？Fresh and sexy, ready now to rock your mind. Shake, shake, shake it sexy, move your body to the beat. Upgraded, fresh and sexy, ready now to rock your mind. Shake, shake, shake it sexy, move your body to the beat. Upgraded, fresh and sexy, ready now to rock your mind. 大家都知道恶宝会单臂大福猪猪会单手前空翻，而我们圆滚滚的爱宝女士现在连跟头也翻不动了。看得出她已经很努力了，奈何还是无济于事。这可能就是传说中的杠杆原理。爱宝这10厘米的土豆腿确实很难撬得动她300斤的身体。幸好福宝是随乐宝长了一双超模大长腿。乐宝虽然帅气，但是因为耳距太大略显头秃，而爱宝女士则是耳距太小，有点显脸大。而福宝综合爸爸妈妈的耳距，长出了一对完美的米奇朵朵。福宝还遗传了妈妈精致的小鸟眼圈和短短的嘴巴。总之，福猪猪在外貌上遗传了爸爸妈妈所有的优点，但在生活习惯上既没遗传妈妈的优雅，也没遗传爸爸的爱干净。乐宝闲着没事儿喜欢啃脚脚，福宝从小就和爸爸一样喜欢抱着脚丫子啃，而且11来袭，福宝不管在干啥，撅起屁股就拉，经常上演边吃边拉的炸裂片段，有时候甚至因为吃得过于忘情，青团只拉出来一半，而另一半还在屁股里面忘了拉出来。一向优雅的爱宝女士其实不太爱干净，会玩自己的青团。我们聪明的福宝主打的就是一个青出于蓝胜于蓝，经常会为自己打造青团城堡，并躺在里面呼呼大睡，整天黑黢黢的，既不优雅也不爱干净。这样的福宝大家爱吗？